刚从麦当劳出来啊，哎呀，本来是想去里面走走，但是好像现在这个时间呢也不太够似的。我看看现在几点了啊？现在是12:30，行吧，我再往深处走一走吧。反正他这也不太大。买了一个小汉堡，再加上一个薯条，2.69块啊，合大概9块钱人民币，不太贵。哎呀。